关注昨天深夜的十一点呢，在台北市信义区的基隆路地下道，因为施工回堵超过一个小时，长长的车龙啊，卡在这个地下道里头动弹不得。还有民众是搭多元计程车平台，都因为异常停留过久，传讯息关心，甚至这个跳表的价格呢是飙高到五倍。还有重机骑士是塞到爆气，直接打1999来申诉。坐轿车亮起刹车灯，车龙绵延看不到尽头。光驾驶等太久，气到下车，张开双臂大吼，猛捶车窗泄愤。整个地下道俨然变成最长停车场，还有重机骑士塞到干脆熄火，被迫吸着废气怒打1999申诉。那我也等到，我也火气也很大，我们的四线道只剩下一线车道可以走。骑士回想被困当下还是 keep 噗噗，大塞车情景就发生在9号深夜北市新区的基隆路地下道。民众通批，明明是礼拜六却因施工车流回堵，塞到三更半夜还没到家，尿急也无法上厕所，焦虑到快要抓狂，甚至连多元计程车平台都因异常停了过久，发送讯息确认旅客安全。而乘客眼看原本100多块的车钱多跳到4到5倍的价格，荷包大失血。若是平面道路塞车，还能走其他道路。但卡在地下道完全无法动弹，警方预估这车潮大约从晚间11点开始塞车，一直到凌晨12点才排除状况。实际来到台北市信义区的基隆路地下道，假日的车流量不算很多，但是有民众抱怨，短短3分钟的路程，却硬是整整开了1个多小时，实在是太离谱了。最近修路很多啦，就变成我们骑机车很难骑。就会蛮暴躁，就会有时候心里说那些亏啥挖哥。实际在周日上午测试，速限每小时50公里，总长619公尺的路程，在畅行无阻的状态下，只要花57秒就能穿越地下道。同时假日离峰时段，前一天却耗时多出60倍，气到民众炮轰市府。要想象哦，在一个密闭型的地下道塞在里面1个小时，不知道前方的动向，有家归不得。用人卡成一团，感受醉酒，慢慢回家路，相关单位得烧脑如何平息众怒？记者林明基、叶庭信、姚嘉鼎、林俊廷，台北采访报道。